大家好，欢迎回到任我行天下。今天这期视频是咱们瑞士旅游的最后一集。这一集里，咱们去看看瑞士干净美丽的城市苏黎世、日内瓦、蒙特勒，还有首都伯尔尼。视频最后还有整个瑞士旅游攻略 Tips。第一站，瑞士最大城市金融中心苏黎世。来瑞士玩，坐飞机的话，一般都是从苏黎世或者日内瓦进出的。苏黎世的景点很集中，主要就是沿着利马特河两岸逛一圈老城，所以一般大家都是转机的时候抽个半天一天时间就差不多了。苏黎世老城区有3座教堂，高高的塔楼是很好认的地标。第一座是圣母教堂，这座教堂原来还有个修女院，公元9世纪建的，塔楼高高尖尖，很显眼。当年这个修女院很有势力的，是个在苏黎世呼风唤雨的组织。后来修女院没有了，但是教堂保留了下来。教堂旁边有个不小的广场，有个挺现代的喷泉，可以打个卡。进去参观的话，不要错过里面最有名的现代艺术家马克·夏卡尔画的5扇玻璃花窗，很梦幻的。第二座是和圣母教堂隔着利马特河对望的苏黎世大教堂。这座教堂也很好认，罗曼式的双塔，苏黎世公认的地标。教堂也有年头了，据说是12世纪的时候查理曼大帝建的。欧洲大教堂太多了，这个教堂里面没啥特别出彩的。不过体力好的同学可以爬187级台阶上塔楼，在上面俯瞰利马特河，还有老城全景。第3座教堂是圣彼得教堂，在圣母教堂北面走路3-4分钟的地方。这座教堂据说是建在当年的朱庇特神庙的遗址上，也有1000多年的历史了，不过主要部分都是18世纪建的。这座教堂的卖点是塔楼上那口大钟，直径8.7米，是欧洲最大的教堂钟面。圣彼得教堂北边有个小山，林登霍夫山，当年据说是罗马人城堡的地方，现在是个小公园，挺优雅的一块绿地，可以逛上去静静的看河景。这3个教堂最好的打卡点在利马特河上南边一点的码头桥，剩下的时间就在老城随便转转好了，慢慢感受一下这个中世纪历史名城。另外，作为国际大都市，肯定得有一条精品街。老城里的车站大街前身是旧城墙，1867年才拆掉，改成了大街。街上都是大牌名店，挺好逛的。看完了北边德语区的苏黎世，咱们再来看看南边法语区的日内瓦。这里的招牌就是联合国欧洲总部，和平之都。所以到了日内瓦，大家都会去万国宫打卡。万国宫在阿里亚纳公园里面，1946年以来就一直是联合国欧洲总部所在地。一般大家都是在门口拍一下这个经典的万国旗的照片。万国宫前面还有个巨大的断腿椅子的雕像，提醒大家反对地雷和集束炸弹的，也是个热门拍照点。日内瓦还有个打卡地标，就是日内瓦湖上那个巨大的喷泉，150米高的湖水一柱擎天。拍完照，您可以在日内瓦湖散个步，划划船，停下来看看天鹅，就是一个休闲。湖边还有个著名的网红花钟，在一个小花园里，6500株花草灌木拼成一个直径5米的大钟。不光好看，还是真的可以看时间的。到底是瑞士，做钟表那是认真的。日内瓦也有一个老城，就在大喷泉附近。这里可以打卡一下1160年建的地标建筑圣彼得大教堂，然后爬个157级台阶上教堂塔楼，看看日内瓦湖和整个城市的风景。老城里随便逛逛也不错，也是那种到处转角都是历史的感觉，而且是法式风情。日内瓦是个大城市，博物馆也不少，比较有特色的一个百达翡丽博物馆就在老城里。喜欢瑞士钟表的，或者纯就是想蹭一下土豪的感觉的同学，很可以去看看。日内瓦在日内瓦湖的西岸，从这里上船有很多条玩日内瓦湖的游轮线路。日内瓦湖在瑞士和法国边境上，法语叫莱芒湖。这些游轮行程有长有短，从2-3个小时到7-8个小时，可以一路欣赏湖光山色，然后到洛桑、蒙特勒或者法国这边的伊瓦尔等等这些好玩的地方下船接着玩。日内瓦湖东岸的蒙特勒风景美得像明信片，
也是个很值得一游的度假小城。蒙特勒最有名的就是西雍城堡，建在日内瓦湖边的岩石上的一个中世纪城堡，欧洲10大古堡之一，被无数艺术家和诗人点过赞。英国大诗人拜伦当年逛到这里来了兴致，写下了长诗《西雍的囚徒》。西雍城堡号称世界上最美的监狱，跟这首诗很有关系。蒙特勒很小，很多景点都在沿着日内瓦湖的长长的湖滨步道上，一定要走一走。绿水、雪山、鲜花，出片率很高。如果想高处看远景，可以去这个香特梅勒观景台，地方不大，但景色绝佳。从蒙特勒一直到洛桑，沿着日内瓦湖北岸的这一片地方，号称瑞士的里维埃拉。因为天气好，湖水绝美，还有人文小镇，和南欧的地中海蔚蓝海岸有点像。其实个人觉得这里可能还更漂亮一些，因为还有雪山背景。小镇沃维是瑞士里维埃拉的明珠，湖光山色比蒙特勒还好，非常温馨宁静的一个小镇。卓别林当年很喜欢这里，最后的25年都住在这儿，所以这里有个卓别林博物馆，湖边还有个卓别林的雕像。另外，大名鼎鼎的雀巢公司就是在沃维创立的，现在总部还在这里。所以这里有个挺有意思的食品博物馆。博物馆门前有个插在湖里的巨大不锈钢叉子雕塑，是个网红。离沃维不远有个叫拉沃的地方，附近有900公顷的葡萄园。据说这些葡萄园是从罗马时代就开始了的，纯手工打造的梯田，几十公里沿着日内瓦湖铺开，配着仙境一般的山水，很震撼的美景。玩拉沃葡萄园可以自己徒步沿着湖走，一路都有很棒的步道，也可以坐观光小火车。还有就是参观酒庄，品着美酒，赏着美景，人生不过如此了。上期瑞士刘森那集里提到的黄金列车的南端终点站就在蒙特勒。蒙特勒玩过之后，可以坐这个观光火车一路赏美景，到少女峰地区去玩。最后，咱们来看看瑞士首都伯尔尼。说是首都，其实也就是个14万人口的小城。大作家歌德在伯尔尼住过，他说：“这是我所见过的最美丽的地方。”伯尔尼虽然没有瑞士标签的湖光山色，但是静谧安详，古色古香，号称最不像首都的首都。伯尔尼老城也不大，被阿勒河三面环绕着。整个老城保留着中世纪的布局，街道都是石板路，两边都是这种骑楼，下雨天也能逛。老城里主要打卡的地方，首选是伯尔尼钟楼，13世纪建的，是伯尔尼的地标之一。每小时整点，机械木偶就会敲钟。老城西边的联邦议会大厦也不错，现在瑞士政府和议会还用的。可以在外面拍个照，也可以进去参观一下，感受一下瑞士人民大会堂。伯尔尼还有个亮点，就是爱因斯坦。爱因斯坦是德国人，在瑞士读的书，毕业了在伯尔尼住过好几年，在专利局工作。他就是在这段时间提出的狭义相对论。现在这里有个爱因斯坦故居，供大家敬仰。伯尔尼还有个挺有名的熊公园，因为熊是伯尔尼的象征。伯尔尼的名字就是从德语的熊来的，所以伯尔尼其实就是个熊城。这个熊公园在阿勒河边，里面还真养着几只熊。要想看伯尔尼全景，您可以去老城河对岸的玫瑰园，在一个小山坡上，很漂亮的一个小公园，俯瞰伯尔尼老城的最佳地点。咱们最后总结一下瑞士攻略吧。先说季节，去瑞士山区玩，夏天从6月到9月看景徒步，冬天12月到3月滑雪最好。城市就没关系了，四季都行。玩几天不好说，因为几天到1个月的都可以，都不会失望，看您喜欢什么和有多少假期了。瑞士公共交通很发达，一般大家都是坐火车、轮船和巴士四处流动。注意，瑞士有几种套票，比如瑞士通票和瑞士半价卡和各种地区套票，可以省钱，但要根据行程认真计算，免得花冤枉钱。美食呢，瑞士其实没啥太拿得出手的，最有名的可能就是瑞士奶酪火锅了。把奶酪放在锅里煮化了，用长叉子插着面包块蘸着吃，可以再配个拉沃地区的白葡萄酒。
还有就是巧克力了，瑞士有好几个有名的品牌，可以考虑去巧克力工厂参观，比如瑞士莲在苏黎世的巧克力之家，还能现场试吃。至于住宿，瑞士有无数山水风景好的酒店和民宿，一定要试试。来瑞士就是来看这些风景的。好了，咱们的瑞士系列到这里就先告一段落了。高山田园风光的少女峰地区，独孤求败的马特洪峰，湖光山色的琉森，还有美丽文艺的大小城镇，您最喜欢去哪里呢？多谢大家观看，喜欢的话请点赞、订阅、评论和转发。